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去年10月7号开始的新一波以巴冲突即将满1周年了，但以色列和哈马斯的以哈战争还没打完，以色列和黎巴嫩真主党之间的冲突又在最近几天迅速升级，让中东陷入区域战争的风险。回顾这1年来，国际社会一直试图斡旋调停，却始终没能阻止冲突升高，尤其是以色列最大盟友美国，几天前联手10几个国家紧急推出停火方案，以色列却完全不甩，持续发动攻势，几乎可说是打脸白宫。那现在以军和真主党部队已经在黎巴嫩境内正面开打，而真主党背后的老大哥伊朗更有可能卷入战争。这一集就来看看为什么美国无法阻止中东战火延烧呢？喜欢我们的国际新闻报道，记得订阅频道哦。9月底，以色列加强对黎巴嫩南部的空袭力道，击毙真主党30多年来的领袖，并攻击真主党设施。眼看双方快要全面开战，美国在短短几天内迅速斡旋，跟英国、法国、德国、卡达、沙烏地阿拉伯等11国加上欧盟，共同提出以黎边境暂时停火21天的方案。美国官员还很有信心地向外界表示，这是一次外交突破，相信以色列和真主党过不久就会接受，可以避免双方全面开战。然而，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很快表示将会全力奋战到底，以军也不断往边界调动军力，传出将要发动地面攻势的消息。Well, just the fact that Israel may be now launching a limited operation into Lebanon. Are you aware of that? Are you comfortable with their plans? I'm more aware than you might know, and I'm comfortable with them stopping.We should have a ceasefire now. Thank you. 拜登说得很清楚，以色列最好赶快收手，但不到几个小时后，以色列却展开所谓有限度、局部性、针对性的地面行动，派出部队进入黎巴嫩南部，打击真主党目标。以军跟真主党开始交战之外，背后支持者伊朗也对以色列境内发射将近200枚弹道飞弹，大部分被以军和前来支援的美军拦截，但少数突破以色列防空系统，在以国第一大城特拉维夫落下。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随后就扬言，伊朗犯下严重错误，将会付出代价。אזרחי ישראל, אנחנו בעיצומה של מערכה נגד ציר הרשע של איראן. נעמוד יחד איתנים בימי המבחן שלפנינו, ביחד נעמוד, יחד נילחם, יחד ננצח. 美国对以色列来说可不是普通的盟友，而是最关键的靠山。从2战以来到2022年，经通膨调整之后，美国对以色列的援助总额已经达到3179亿美金，超过9兆台币，是美国援助外国排行榜的第1名。要是没有美国的援助，以色列就没办法维持中东最强的军事实力，保障自身的安全。然而，这么仰赖美国的以色列却不顾白宫劝阻，坚决跟哈马斯和真主党同时开战。甚至退一步来说，从以哈战争开打以来，以美国为首的国际社会一直居中斡旋，想促成哈马斯释放人质，以色列从加萨撤军，解决冲突的核心问题。几个月下来，却也始终没有成功。为什么美国没办法约束以色列呢？纽约时报分析，以色列固然不能缺少美国的支援，但美国也非常需要以色列。跟以色列保持坚定的盟友关系，包含很多层面的考量。首先是战略面，过去在冷战时期，美国把以色列当成重要盟友，可以在中东对抗苏联的影响力。那到了冷战结束后的90年代，以色列的情报和反恐能力也能帮助美国的反恐战争。如今，以色列同时也能制衡美国在中东的主要对手伊朗。再来，支持以色列呢，也有美国国内的政治考量。毕竟犹太人在美国算是相当有势力的族群，而一般人不分党派，也多半认为以色列是中东唯一的民主国家，跟美国的价值观比较接近。美国智库外交关系协会的名誉主席哈斯因此就认为，不论哪一个党派的总统上台，都会维持类似的对以政策。所以不要说砍掉，就连减少对以色列的军事援助都不太可能。而以色列也很清楚华府的想法，可以说简直是吃定美国了。尤其是距离美国大选剩下没多少时间，拜登在这个时候如果展现出不够挺以色列的态度，可能会影响选情，所以还真的拿以色列没辙。
换个角度，从纳坦雅胡的个人立场来看，他也需要这场战争继续打下去。这波冲突的起点是10月7号，哈马斯对以色列发动恐怖攻击，以色列竟然事先毫无防范。身为首相，他也有一定的政治责任。如果战争继续打下去，他就可以转移焦点。例如，就在最近一连串对真主党的军事行动成功之后，纳坦雅胡以及他所属的联合党民调数字从谷底反弹。如果现在马上举行大选，将会是国会的第一大党。在内阁制的以色列，纳坦雅胡需要这样的地位才能够维持执政。再说他个人贪污腐败的司法诉讼正在进行当中，他也一再以必须指挥作战为理由，向法庭请求延后开庭的时程。真主党曾经宣誓，只要加萨不停火，他们就不会停止对以色列的攻击。而这波冲突的核心问题还是得回到以巴问题。但不只是纳坦雅胡不希望战争结束，纽时分析，就连哈马斯领导人辛瓦也一样。毕竟越来越多的巴勒斯坦平民死伤，只让全世界同情巴勒斯坦的舆论升高，其实对他是有利的。也难怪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曾经说过，经过好几个月的谈判下来，他感受到以哈双方都缺少寻求和平的政治意愿。尽管如此，美国也只能继续推动外交方案。Israel has the right to defend itself against terrorism. The way it does so matters. The choices that all parties make in the coming days will determine which path this region is on. The path to diplomacy may seem difficult to see at this moment, but it is there, and in our judgment, it is necessary. And we will continue to work intensely with all parties to urge them to choose that course. 英国天空新闻报道，一位中东地区的资深外交官有点感慨地说，拜登在大半的政治生涯中都力挺以色列，就在他总统任期结束前的最后几个礼拜，以色列至少可以展现一点点寻求停火的诚意。没想到纳坦雅胡却毫不留情给了他一巴掌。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有人留言问日本政治的问题，说最近石破茂当选自民党的总裁，也顺利就任总理大臣啦。但石破对媒体说，预计9号提出解散国会进行改选，不太懂为什么是9号。然后日本是换了总理大臣就要改选国会吗？那为什么不是岸田解散国会，选完之后自民党再推石破出来当首相就好了呢？还有现在自民党也稳定过半啊，为什么不继续做到任满就好？问题是蛮多的，但好像都是因为日本采取内阁制啦，我们是比较不熟。那我想应该要先说明内阁制的基础是由人民选出的国会议员互相推举总理出来领导政府，所以通常呢就是多数党的领袖来担任。不过每个政党本身呢，它也有定期改选领导人的党规，例如执政的自民党，它的总裁或者说党魁任期是3年，跟国会议员的4年是不一样的所以为什么这一次要换总理，就是因为岸田任期到了要改选。那如果多数党的领袖换人了，总理当然也要跟着换。可这时候呢，就产生一个问题啦。这个新总理是因为党内选举产生的他并没有名誉基础，所以呢，新总理确实需要赶快解散国会，重新大选。这是为了确保政府有民意的基础。那之所以选在9号，算是总理自己的决定啦。据报道，他等于是首相就任8天之后呢就解散，也创下2战后最快的纪录。那至于为什么不能是当初当首相的岸田文雄直接解散国会，然后等选完，反正自民党还是最大党嘛，再推石破出来就好了。也不能这样讲，因为岸田之所以宣布不竞选连任，就是因为自己的民意低落。那由这个民意低落的首相解散国会，他会对选情比较不利。再说呢，解散权应该还是要留给新的首相人选，才符合责任政治的原则。那至于石破茂推出来的那个，好像任期很短，从石破获选为总理到10月27号投票，只有大概1个月左右。没错，确实任期就是这么短。那等到选后，基本上总理还是会推同一批阁员出来啦。那除非有人意外落选，或是总理想换人，那中间这1个月时间呢，内阁就是处在看守状态。那其实岸田刚上任的时候，所谓的第一次岸田内阁也是完全一样的状态，才做38天就进入国会选举，然后选后呢再重新任命，就叫做第2次内阁。看起来好像是多此一举，但重点是有经过大选考验，有民意基础才符合内阁制的精神。所以石破茂就会说，新政府上路必须经过国民的审判，就是这个意思。总之呢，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他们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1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
每个1杯咖啡的钱就能够加入婚礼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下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